看这个粗管结霜，细管正常。一般这个粗管撅伤啊，80%-90%就是室内机脏了，它这个内机蒸发器这个冷量散不出来，才造成的这种现象。这个外机还可以，你看，就是这台空调，格力 TD 没有冷风，现在这个风量是最高，还是没有风。你看，是不是？这个风非常的小，几乎是没风。正常的这个往这儿一搁，就吹挺远的。一会儿我们打开给它清洗一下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断电。这个玻璃瓦还可以，不寒碜。证明5度5炒呗。对，5一炒水都多。你看这个空调拆完了就是这个样子。它主要是后边，你看后边倍儿脏。我们用这个给它打上一些。喷完清洗机之后啊，我们找一个毛巾，从下往上，这样，你看。看，是不是非常的脏？我们再用清水给它喷一喷。你看，现在就干净多了，是不是？已经没事了。全是这个，有人把壳子给它装上就可以了。你看，这个空调已经装好了，我合上闸。开关。你看这风是不是就大多了？一会儿我们去外边看一下这个外机，这个粗管还结霜不结霜？你看现在这个粗管已经不结霜了，这个问题啊，它就是内机脏所导致的这个粗管结霜。好了，视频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